食疗缓解咳嗽，蜂蜜和柠檬水的功效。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症状，可能由多种原因引起，包括感冒、流感、过敏、支气管炎等。尽管有许多药物可以用于缓解咳嗽症状，但食疗方法也被认为是一种自然且有效的缓解咳嗽的选择之一。下面介绍的是一些常见的食疗方法，可以帮助缓解咳嗽症状。1. 蜂蜜和柠檬水。蜂蜜被认为是一种天然的咳嗽抑制剂，它具有舒缓喉咙和减轻咳嗽的作用。蜂蜜含有抗氧化剂和抗炎性成分，能够缓解喉咙的不适感，并帮助舒缓咳嗽。同时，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有助于增强免疫力，对抗病毒和细菌感染。制作蜂蜜和柠檬水非常简单，只需在一杯温水中加入1勺蜂蜜和一些柠檬汁，然后充分搅拌均匀即可。建议每天饮用数次，特别是在咳嗽发作时或睡前饮用，有助于舒缓喉咙和减轻咳嗽症状。然而，需要注意的是，由于蜂蜜中含有孢子，因此不适合给1岁以下的婴儿食用。对于这个年龄段的婴儿，应该避免使用蜂蜜，以免引发婴儿肠道中的肉毒杆菌感染。除了蜂蜜和柠檬水之外，还有其他一些食疗方法可以用于缓解咳嗽症状，例如2. 姜茶。姜具有温暖身体、促进血液循环和抗炎作用。将姜片加入沸水中，煮沸几分钟，然后加入蜂蜜和柠檬汁，喝下姜茶有助于舒缓喉咙和减轻咳嗽。3. 蜂蜜和生姜糖浆。将蜂蜜和生姜磨成糊状，加入少量热水调匀，然后加热搅拌至浓稠，待冷却后，每隔几个小时服用1勺，有助于减轻咳嗽和喉咙不适感。4. 温水。饮用温水有助于保持身体水分和舒缓喉咙，尤其是在咳嗽时，多喝温水可以帮助稀释痰液，减少咳嗽。综上所述，食疗方法是一种自然、安全且有效的缓解咳嗽症状的选择。然而，如果咳嗽持续时间较长或症状严重，建议及时就医，以获得专业的诊断和治疗建议。当感冒发烧时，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和饮食上的注意是至关重要的。多喝水，发烧时身体容易失去水分，因此要确保充足的水分摄入。饮用清水、淡盐水或是温和的茶水都是不错的选择，有助于保持身体水分平衡。清淡易消化的食物，选择清淡易消化的食物，如稀饭、粥、蒸蛋、蔬菜汤等。这些食物不会加重胃肠负担，有助于提供能量并维持身体机能运作。利尿通便，喝水不仅有助于补充水分，还能刺激肾脏排出多余的毒素。此外，摄入富含纤维的食物，如水果、蔬菜和全谷类食物，也有助于促进肠道健康，帮助排毒通便。放松精神，多休息。发烧时身体处于一种状态下，休息是至关重要的。保持心情愉快，放松精神，有助于减轻身体的压力，促进愈合和康复。晒太阳，适量的阳光可以帮助身体合成维生素 D， 提高免疫力，同时也有助于改善情绪，增加身体活力。身心健康是整体健康的重要组成部分，特别在面对健康挑战时，如感冒发烧更为关键。良好的心理状态对加快康复过程至关重要。信心和积极的态度可以促进身体释放愉悦激素，加速康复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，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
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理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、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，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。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